就是我分下来后，它就多出来个30多个月。哦，分成下来之后就治疗2伏，漏电31毫安。哦，这时候就是检验我们朗驰新产品 Short Cam 3性能的时刻了。按这个产品有 HDMI 接口，直接连通显示器。按一下开关就可以直接从电脑画面切换到热成像画面，无需下载 App 就可以使用，够方便快捷吧？给主板接电，开始检测了。漏电32毫安，老表们，你说这个热成像能快速检测出来吗？哎，马上就出现问题所在了吗？是哦，那必须的。可以按一下这里，可以切换成不同的检测的模式啊，看见吧？啊，这里按键的切换成这个是黑白模式啊，哎，这个速查模式啊。发热点看起来很明显哦。那么怎么知道是不是这里的问题呢？把那个电源把它关了 ，off 那里，对，把它关了，关了之后不存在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再把它再开之后要出现了，这个还有不同的模式可以去选的。那你把它再关电，确认，关电消失，开电出现，对不对？这里的问题了。那这里具体是什么问题呢？具体在这里。那这里有没有电磁负载道呢？我们可以直接切换的电脑带过去看一下电路。这个电容看，这个会，这个会，这个确实会啊，调开它试试。刚才那里的是哪个电容？好，直接找出。对，很精准很精准的就是这个问题。这个电容弄了之后呢，它就不再有漏电了哦，没有漏电了，开机，电流也正常。老铁们，赶紧入手咯！精准。